老公，你看一下我有什么不同？老婆啊，你不要问我这种我们男人最怕的问题好不好？你看一下，你仔细看一下。哦，我知道了，你一定是剪了你的刘海，对不对？那是上个星期，好，换了唇膏的颜色，对。那是昨天。那真的不知道了啦。老公，啊我做了一点小小的投资，啊！你去隆胸啊？比隆胸更好。我去买了 Push Up Bra， 穿上了之后，我很有信心，我可以参加 Paris Fashion Week。C'est Paris， 还怕你？还是说？你的巴黎也差不多的。老公，你不要笑，你自己你必须做一点投资，这对人生很重要。我很 perfect。Look here，Look here， 哈，怎么这搓东西，我觉得你投资一点，加几条啊，好不好？需要吗？不用吧。啊，你看你鼻子，啊，一定是开太多船了啊，都歪了，风吹都歪了。没有啊。不要再自欺欺人了啊！还有，这怎么 no more muscles， 怎么都不用了你嫌东嫌西是吗？好啊，那我跟你讲，你有个投资，你可以去投资一个新的老公。C'est une bonne idée, c'est brilliant， 哦啦啦，我怎么没有想到？啊，对，老婆，我的投资翻倍了，一夜之间翻了10倍，我们发财了。你投资什么啊？哎，你说有什么投资是在一夜之间可以翻10倍的？哦，你是不是投资哪家公司的蓝筹股、潜力股、增长股，投资报酬率这么高？都不是股票。你投资信托基金すごい。哦，你投资债券基金대박。哎，不是。那你投资什么？我做了小小的投资，我买了4D 啊。très bien。你说你赚10倍，你是1万、2万？小小的投资买了1块，中了10块，你说是不是很厉害？一夜之间10倍耶，你说是不是很厉害？那就是赚9块喽。今天晚上加菜，我去买佛跳墙，还有鲍鱼，你要吃什么？ It's OK， 买黄瓜哈。哎，你改吃素啊？对。哦，那我去买啊。买4D叫做投资啊，那是投机吧？你把这10几年来买4D的钱凑在一起，你何止花1块啊？简直就是赔钱嘛！你个笨蛋，对。哇，真美！감사합니다。我说花啦。好dare you。老公，跟你说，我的姐妹呢跟我分享哈，最近很多公司的股票很好投资的，可以赚钱。你说我们要不要买一买？哎，说的也是哦，因为疫情，现在股票市场是乱糟糟，很多的股票都往下了。我们应该趁低的时候买，然后高价出售，赚它个一大笔。可是疫情啊，就像夏威夷的海浪一样啊，一波又一波的，高高低低，高高低，我很怕。说的也是啊，听起来确实是很高的风险啊。我们又不是什么百万富翁、有钱人的，我看算了吧。我很有钱的哦 ，I don't know about you，but 我很有钱，我有车有房子，3餐吃得这么好，还有这么帅的老公，你看。我是全世界最有钱的人。其实呢，我们做什么事情啊都有风险的哦。插花不小心给玫瑰刺到，哎，小人嗷！哦，工作风险啊，去巴沙给车撞到，嘣哔嘣哔嘣。交通风险，看韩剧不小心爱上欧巴，撒浪嘿哟。精神出轨风险，什么都有风险。老公偷吃，离婚风险，很危险。哦，欧巴，你最近很 muscular。要是你出去做 model， 一定很多人找你拍广告。那还用说嘛？哎，最近我的肌肉确实是练得比较……
我老婆会这样子称赞我，肯定是脑子里有什么想法了，对不对？不是啦，没有，因为我整天在家里少了一份收入，我在想，可能你可以打2份工。哎，你这什么逻辑啊？要也是你出去外面工作啊，我在家里做直播已经够辛苦的了，你舍得吗？你舍得吗？你我想出去工作，可是我能够做什么呢？哎，我已经帮你想过了，我们可以把其中的一间房间租出去，让你当包租婆，每个月收房租，那不是很好吗？哎，零风险呢。Hold that thought. Look at me. Look at me. Looking. 我这么美丽动人又可口，怎么可以让外人进来呢？风险很大。啊，那这样子不行，那样又不行，那咋办呢？喂，哎，这个是耳聋的风险啊！哎，你看 How dare you！ 是的，这世上没有零风险的工作，也没有零风险的投资。我们都会听说嘛，高风险高回报，低风险低回报。巴菲特先生就说过，风险来自于我们不明白自己在做什么东西，不明白投资的项目、产品，而盲目投资，这才是最大的风险。无论投资在什么资产，我们都必须明白资产的特质。例如投资在股票上，我们就要弄清楚这家企业是如何赚钱，谁在经营，明白这生意的风险、市场的竞争等等。所以不要隔壁老王说他买了什么赚了一大笔，你就冲着去买。那你就会问，那有什么方法可以更容易明白投资的风险？那就是投资在自己的知识圈。好比说瑜伽爱好者，你也许对瑜伽品牌或者用具最了解，那你就更容易明白这些企业的营业模式，它的企业的风险。或者是你是创业工作者，你是摄影师、设计师，那你就知道这些企业不能没有的软体。那么你投资在这些相关的企业上面，你就更明白这些企业的状况，可以做自己的独立判断。当我们把我们的投资的风险都掌控好了，我们就能享受相对应的回报了。那什么是相对应的回报？是不是高风险就一定是高回报呢？那可不一定。这图呢是著名投资者 Howard Marks 总结他对风险与回报的精华。长期的平均值来说，是的，斜线往上的线说明越高风险就越高回报。可是这图当中也补上另外一个关键，那就是风险越高的时候，亏损的几率也很高。因此，当我们趋向找更高回报的同时，除了最好从自己的知识圈下手，我们还必须做相对应更多的功课与研究，把我们投资的风险降到最低。老公，我问你，你的投资目标是什么？哎呦，我有很多种啊，有短期的、中期的、长期的，你要什么？长期？我在5年之内我要退休了。那5年后你才54岁嘛？不行，太早了。有什么问题？哦，问题可大了。那你老婆我到时候还很年轻，很多包包还没有买，很多 liposuction 还没有 suck，很多那个 skin 还没有拉，很多 botox 还没有打啊，我需要很多钱的。你5年内不可以退休，不行。OK， 我改成10年，好不好？那么你的中期目标是什么？哦，我2年之内呢，我要买一个高级公寓哦。卡基玛，你个笨蛋！你这不是买玩具哎你要拿什么去买公寓啊？哎呀，桥到船头自然直的嘛。那你的短期目标是什么？哦，我要在一夜之间成为百万富翁。有什么方法？早就已经想好了，我要去买多多博彩。你这个listening。如果我们一生中买1398万张多多彩票，我们就有100%的中头奖的机会。对呀，不是吗？Listening， 也就是严格上来说，我们一生中可以看到 UFO 的几率比中头奖还高出4倍。
You get it? You get it? 对呀，挺好的呀，我早就已经想过了，不可以吗？我当初嫁给你的时候，我还以为你是个很好的投资，哈，我以为你是成长股、绩优股、蓝筹股，结果你，哎，老爸，我告诉你啊，你想啊，如果我们先从我们的3维开始买起，这样子买下去就应该 OK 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老公，我们对生活是不是太 relax 了？我们再这样 relax 下去，我们什么时候可以退休啊？哎，退休，哎，这个我有想过，哎，我觉得啊，我的退休生活肯定是充满着蓝色，有蓝色的海洋、蓝色的天空，还有蓝色的比基尼呀。我的退休呢是在巴黎开一家小咖啡厅，每天喝着咖啡，闻着花香，看着男人。什么看男人看男人的？不是，这是幻想而已。我们觉得呢，这样子继续幻想下去，我们很难实现这个计划。我们什么时候应该开始为计划做准备？是该做准备，但是要怎么开始呢？首先存钱，存钱是对的，不过得要努力工作赚钱，然后才能够存钱啊。然后做投资。做投资也很好，但是得要先努力工作赚钱，然后才能够存钱，才能够投资啊。投资对了，就会赚大钱。啊，要赚大钱，做有钱人的话，那也要很努力工作，才能够赚到钱、存到钱。投资对的项目，才能够变成有钱人呐。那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开始这个退休计划？老婆，听起来好像有很多个 steps 哦。没关系，喝咖啡来。哦。